其实就是要走空的地方。不是，它这个可以这样动，你看它可以这样。 给他改了，是吗？咱都给他改了，可以吗？可以吧？可以，是不是？真的假的呀？真的呀，可以啊，都给他改了，都给他改了，可以拧，那就很简单，就是按照我们自个儿的方式把它做了就行了。如何呢？又能整？那你对这个是不是卡不进去？对，这应该有一个粗的口，对吧？啊，对，那这个对。啊，找粗的口。这个也不是啊。我没明白，就是它要整个穿进插进去。对。就是说，就是连上就行了，对，连上就得了，不用往里。干嘛？你3秒好吗？对。干嘛？你是我啊，是我啊。可以，我没骗你们，我真我明白。是你现在自己吓自己，现在可以。自己吓自己。这样吗？这样可以。先这样试一下，差一点点，没有了吧？不过咱们这个不行。试一下啊，走这条线试一下，拿一个小的接一下是吗？好像行。哎，等一下，可以吗？可以。就这样，这样。哦，这不行，这不行，这不能弄。这什么呀？孙子！对，这是真不行啊！这就没有结束了。那是哪一步出错了呢？我觉得每一步都错了。我觉得挺好的呀，没错呀。我喜欢你这个心态，但是说咱们就是说，咱们姐没毛病啊，姐。要不就咱们这样喷水，咱拿嘴接着，然后往这边冲。如果把这距离调近一点呢？这样呢？这个好像没有，咱们只能自个儿锯。这个可以吗？哎，这个就是要这个呢。就是这找这个呢，这不是看看这个，就差一个这种的了。戒丝，这是戒也不对呀，这是。哎，戒是可以的吗？戒，这不行。哎，戒是嘛呀？因为这么多管，是不是得从上面这么着下来呀？第一个这样往上引呢，然后那个大长的这样扣下来。对，这个越来越对了，我觉得好像。然后这个一树枝下来，要么就咱们有一个加那个纯树那个呢，拐弯的，这个拐弯的，啊，拐弯的，对，这也行。对，加拐弯，然后这儿接一个直筒的，嗯，行。先试试啊，咱们得好，不一定，对，这好像就不对了。先试试，这个已经好了。然后，啊，这个有用吗？这还没用呢。哎，等一下，这个就不行，我老觉得好像这个东西好像就不能。哎，可以，这个拆了，这个对你这样，对，装。等一下，不太行，可以啊，好了，是不是朋友们？是，但是它这个东西，这个它硌的可能有点儿没事儿，也还行，这还行，愣接，愣放，可以，成了，是不是那个？把它凑合弄完就完了。对了，哎，凑合对了嘛，但是这个属实有点对啊，没事，它这个就是用来缠的嘛。试了很多遍这种拼接形式，然后到最后发现就是好多种它都行不通，因为下面有很多那个障碍物，然后上面就那个纹路会更清晰一些。然后大概比了一下，从上面一走，感觉能滑过去。就是我们在拼的过程当中还发现了，就是其实在障碍物的那个地方会把水管往外顶，然后我们在安上去之后发现这个接口跟上面那个接口中间有一点点的距离。但是呢，就是旁边有一个防水胶带，刚好能把这个缝隙给缠上，然后就把每一个接口都做了一个粘连，然后用胶布缠了一圈，最后就是通下去了。必须的，没毛病。
咱们先把这儿粘上再说。对，我先给它粘了，朋友们，好不啊好？啊！来，那得多来一点。我知道，咱这种保水工程一定得做好，那当然。施工队咱自己。多撕几段，我们一起。来，对，好喜欢这种项目，喜欢做手工啊？对，嗯，因为我没脑子，只能干干这个。别这么属实。上肩该你了，前面高的那地儿。必须的，妈！还有这个，来了，行了，还剩鹏鹏自个儿填完了。没办法，我这突然长个儿了，你说这录个节目长个儿。哇，哎呦，你别吓我啊！你知道上面有多恐怖吗？怎么了？超级恐怖，不过还好小鱼是坦，我眼睛都没敢睁开，超恐怖，反正超恐怖，反正。眼睛都没睁开，怎么恐怖了？眼睛都没睁开就恐怖，你说这个？你说说为什么让你上去？想一想吧，让咱俩上去，那还下得来吗？今天很开心，非常，我觉得，因为他上一期很勇敢吧，没想到这一期又被打回原形了。水注入时滚机出煤。哎，是不是那个呀？对了，就是这个。哇，再往下一点，再往下一点。然后这样，那里头你才能转。好，完了，然后已经有掉了，那个要掉了。怎么看？我看啊。你们去搞那边，去搞那边。你去，没事，我来，没事，我来吧。你们看那个，再吸一口是吧？好。我靠，他换口了，要换口了。哎，我还没搞懂，我这个是，我一直在这里这样是有什么用啊？我有什么用啊？可能也没用了吧？我在这里有什么用、啊？有，你看这个水一直在这么过呢，它那个煤才会出。哦，了解。又做体力活。我喜欢这个，我觉得很解压。哇，鹏鹏都瘦了，消肿了。这儿已经对。我觉得那个太适合我了，一直在那里弄那个水泵。这儿好。啊！往里，再往前，再往前，我要晕了，我的妈呀！好晕啊！我搞不了这种就是转圈的东西，就是那个东西也挺耗时跟耗体力的。往后，是这样吧？对。好，停。还掉下去了一个，掉了。台球 no。我告诉你，我要进去捡煤了。我告诉你，非常想进去把它捡上去，好吗？就是一直在弹飞。捡煤球很辛苦的。咱们牛马上班开始走。使劲打到底。牛马。又，不能往里往外一点。你得动，他不要动。我们一块儿撩煤球，团体活动我非常喜欢，配合就非常好玩。
来吧，开门，就是打开这个，对不对？对，对了，好好奇他们前面有多恐怖啊！对你来说闭眼应该就是说过去了哈，就是一阵狂叫加膝盖摩擦。不是我看到了。啊？我前面看到那个人是不是白衣服啊？在前面。不是一帮而人其他都是黑的。他不一开始是红衣服吗？那个是唱戏的吗？应该是啊，后边那一群人不是啊？唱戏流完血之后，他不是下来了吗？下来不是白衣服吗？还是穿西服啊？他下来的时候。啊，是吗？那个我没看到，我是在那里闪光的时候，我看的是白色的。你知不知道我们前面坐的那凳子上，我以为是后面来一个人，就你这样做的。有啊？没有有啊，有弄那个湿布啊。是吧？因为是有水的感觉，但是潮湿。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摘眼罩。没摘。你看他这里还有2个人的对话。这是上课传小说耶！啊，说来也怪，这个英宁居然会唱太太爱听的那出戏，先生之前找了很久都没有人会唱。可是他说是不是刚才说英宁不苟言笑那个呀？对就是说他就是一样，他要想逗他开心，就有2个说法，一个说法是，这老爷啊要逗这个英宁开心，他就给他修了个戏台。这2个水炉房的弟兄，他就说是不是老爷为了讨太太开心？是啊，你得有炉台才能演戏，可是太太喜欢看他演戏啊，对啊，就是这么个。到底是老爷为了哄英宁开心，还是为了哄太太呢？可能英宁跟那个太太是有关系的，因为不可能这个晋升书那么多人会唱，陶老爷找了半天也只找到了他。我觉得这个太过于巧合了。好吧，走吧。Baby， 我们的感情好像跳楼机。走了，走了。我闭眼了。对他们不放音乐是吧？好好好，没事儿。哇，开始了。好，来了，音乐来了。走了。小天胆子真大呀！但是没有路了呀。哦，右拐啊，右拐。进屋是吧？还是怎么着？镜头，还要往前走。Baby， 我们的感情好像跳楼机，我和我最后的倔强，我的双手觉得不麻烦。哎呦喂，谁动你了？怎么回事，芳芳？哎，在哪？也没人抓你，你自己吓自己。哎呦，没有你们我可怎么活？没有你在我有多难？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哎呦，怎么这么凉啊？怎么走到空调这儿了？哇，倒吸一口凉气。来，哇，哎呦，怎么又凉了？怎么走这个空调房啊？这空调哇，越凉。有个小坎儿啊，一阵凉风袭来，空3星雨后，天气晚来秋，小心左右。比比，你抓紧一点好不好？等一下，哎，你们在哪里？我往哪里走啊？到了没？我今天都已经牺牲了很多了，我让比比在我后面了，我前面把着鹏鹏，我跟你讲，我以后再也不在他前后了，他动静很大。反正真的很大。好了，结束了。一群无胆匪类。
我去！一群湖南鼠辈。歇会儿，歇会儿，歇会儿。